着灯问说我做完嘴唇会影响我之后擦口红吗？其实是完全不影响的哦。像我本身又有做嘴唇，我想要擦裸色的，我想要擦大红色的，我想要擦比较深色暗沉的颜色的，都完全不影响我擦口红。所以呢，我们做嘴唇是除了改善我们白唇或暗沉唇恢复有气色粉嫩的颜色之外，不影响你之后要选择颜色口红的配搭哦。如果对唇还有任何的问题要咨询的呢，欢迎关注我们下一部影片哦。